昨天晚上堵到11点，所以它是24小时拥堵。昨晚最终没能到达雅安，在康定过了一夜，而今天的第一站是徒步原始森林。森林浴汤，浴场。我从山中来，带着兰花草，这中路富贵，口袋无财宝，寒风中刺骨，青蒿树土，我的明月处，用蜡笔换幸福。一键3连了吗？九乡是雅安市汉源县的一个小镇，对于会玩爱吃的四川朋友们来说，来这儿的标配通常是吃一顿黄牛肉火锅，再买上几斤樱桃。于是我们也混入了车队，觅食去了。刚出高速公路口，映入眼帘的就是一家挨着一家的黄牛肉馆子。但是那个场面还是没有潮州那个来的壮观。这个是区域性的，潮州那个是全国性的，甚至某种它是世界性的。其实在这里面，它绝不是潮州牛肉那种7上8下呀，10秒钟啊，口感会偏老。这是一个红汤锅，里面有辣。还有一个就是吃樱桃，对。它们的价格差不多从15到40元不等，这个25元一斤，有你大概食指的那个指肚那么大小。红的我们是28元一斤，味道我还真的还不错，甜度不够，会有一点点酸，但我更喜欢这个冰库的品种，它有点微微的甜，然后小小的一颗很可爱，我很喜欢这个。在车上嘴巴咸了，然后又抱着箩筐吃，而且还担心它吃不完，我就拼命的吃。好了，我们到目的地，准备去买这样小吃。临津县有2样东西是很有名的，一个叫棒棒鸡，棒棒鸡这里是发源地。它是拿那个木锤去敲打那个刀的刀背。一个叫塌塌面，塌塌面就是这个面在桌面上面甩动的时候塌塌作响，所以叫塌塌面。听到吗？它不是那种西北那种很厚的筋道的感觉，它会更薄一点。这个是我们刚才在洲际古城棒棒鸡店买的棒棒鸡，哇，这个红油看起来太馋了。现拌的对吧？对的，现切的鸡，现拌的油。鸡它切得非常非常的薄，是那种比较瘦的土鸡的感觉，不肥，蛮好吃的，非常的幸福。辣辣的凉菜。沿到古城遗址，1980年立的临津县人民政府。今天这里是一片田野风光，远处有山。拜拜，雅安。这个五一节是色达、康定、雅安，是棒棒鸡、椒麻鱼、樱桃。然而印象更深刻的是雾鸡、赶夜路。高原堵车，景区关闭，森林徒步是看遍烟火气。这个五一假期，只是2个打工人在川西的生活故事。